Hello，我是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去爬另外一座山，这个叫什么啊？在 Cheras 的这个 BMC Blue Lake，听说那边是真的是很美的，所以今天我们去看一看，再拍一点 view 给大家看呢。
我们经历了困难重重，终于看到了这个很美的湖。对啦，这里是我们目的地，等下我就没有拍下去了啦。对不对？